柳叶抛人何处去，觉兰音。相隔眼，眉脸，月将沉。争忍不相寻，怨孤亲。换我心，为你心，使之相一身。这首词是顾颂的《诉衷情》。这首词的语义是：漫漫长夜，你抛下我到哪里去了？一点音讯都没有，你真是狠心。我等了一个晚上，只能慢慢关上房门。我皱着眉头，看着月亮也要西沉了。天快亮了，我一个晚上没有睡觉。我怎样才能不去想你，怎样才能不埋怨你让我孤独凄凉。只能祈祷上苍，把我的心情传给你，你才能知道我对你的相思有多深。每个人赏诗时的心境不同，就会有不同见解。此时小编我觉得这首词就像是在说，不论男女，在选择对象时一定要了解对方之后再交往。不然，当你遇上一个负心汉时，你只能怨恨自己当时被外表或者金钱给迷惑了。